唐大胆儿，好兄弟，看来老哥没有看错你啊。哎，我说兄弟，你可真是太神了！人人都说这条边境铁路上，一旦遇到劫匪，那可就一命呜呼了，要不就是血本无归。只有你小子敢在这个当口还玩戏法，没什么，命大呗。你数数。啊，好，好啊！我说兄弟，今后进出苏联这条线儿，我可就交给你了。有你在，我放心。没问题。不过君子爱财，取之有道。我该拿多少就拿多少。我跟你说，不是老哥在你面前倚老卖老，做生意一定要赚热钱快钱，要让钱追着你，而不是你追钱。只有这样，才能赚大钱。要让钱追着我，不能我追着钱。有道理。我收了啊。你好，请问徐总在吗？不好意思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啊，没事没事没事。我帮你擦一下吧。哎，别！亮女，你这手一上来，我这西装就真成荔枝味儿的了。哎，不好意思。没关系。你好，我是新到市场部报道的，我叫袁卫东。我是行政部的前台秘书，我叫罗小杰。你好，有纸巾吗？不好意思。荔枝吃多了容易上火。给您。谢谢。你知道吗？这荔枝在随州里这儿，居然论两卖，两你懂吗？1斤的1/10是1两。我不懂，可是这个太好吃，我真想给我的妈妈带回去吃。不好吃，等有时间我带你去广东、广西、福建那边吃新鲜的。这个有点干了。我哥们袁卫东有一次从广东跑车回来，给我带回来的，那才叫新鲜的，那真是叫飞车赶到，就像那个一骑红尘妃子笑，无人支持荔枝来，懂吗？有说我不懂的话。这是首诗，就是中国有一皇帝，他很爱他的妃子，他的妃子叫杨玉环，是个美人，就爱吃这种荔枝。那你就是这个皇帝，我就是这个美人，对不对？你是我的荔枝，而且是一颗带红痣的荔枝。你是我的胎记，我跟姐姐都有，我们是双胞胎。你有一个双胞胎弟弟？我从来也没有跟任何人说过。你知道有一种病叫自闭症吗？自己把自己关起来，像那个套娃一样。我一定要赚好多钱回去，让他从他的套子脱出来。有时候我会觉得你像是我一种脱不掉的衣服，我好想把你就这样穿在身上。月雅，想跟我回家吗？去见见我妈。
你想他吗？我也想我的妈妈，我的姐姐，我的爸爸。你就说你想不想家吧？你就说你想不想吃咱冶金院食堂做的5仁馅月饼吧？你就嘴硬吧你！来，让我媳妇儿跟你说两句。来，媳妇儿，跟大哥说两句。喂，哎，季山哥，你好，啊，对，好久没见了，都好，对你放心。工作啊，就是在军分区干休所当护士。什么专业呀？还不是就是又累又忙又没钱的活儿。哎，对了，大哥说他还交了一个俄罗斯女朋友，都快1年了。不容易，说今年过年要回家的话，就带回来给他妈看看。金发碧眼啊，真漂亮啊！小云呐，小云现在可不得了啊，那可是咱们歌舞团现在的女1号啊。季山哥，你不知道啊，她那个男朋友啊，现在可宠她了，都快宠上天了啊！哟，瑞明，没跟你说这事儿啊？没有啊。她男朋友怎么样？那小子啊，是军区首长的儿子，挺神的。这不我的工作还是他给介绍的吗？哎，季山哥，要不这样，过2天我让瑞明给你寄一张他和小云的照片，你也看看，挺般配的。好，行。哎，小云，你跟季山哥说2句话呀，这中秋节的。文道好。听到唐季山已经有了心上人，潘志云心里酸楚极了，而唐季山的心中也长满了莫名的失落。中秋的圆月引领着他的千年，让他觉得此地的异域风情都显得冰凉了。唐季山，哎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唐老板，哎，唐大胆儿，不认识我了？扁头，对呀，边向斌，对，是我。你怎么在这儿啊？你们俩认识啊？是啊，哎呀，那太好了，正赶上中秋节，咱们哥几个好好聚聚。走，跟咱一起玩玩去。来，兄弟们，今天是中秋节，也是咱们兄弟们大团圆的日子。之前我跟边老弟俩聊天啊，我跟他说，在我们随州里啊，有个小子叫唐大胆儿。边老弟就跟我说，小的时候在他们老家也有个小子叫唐大胆儿。哎，这说着就对上号了，一查一个人。对，唐季山，唐大胆儿，这说的不就是你唐老弟吗？我和扁头，我们俩从小一块儿光屁股长大的。哦，我就知道他退伍以后留广州了，但我不知道他留在那个车站货运室了。那现在一点问题都没有了，杭老板，我这兄弟实诚了，你放心。本来就跟杭大哥有合作，现在又有了你，那就放心吧。来，来，好，咱们兄弟们到楼下舞池去开心，让你们2个好好体会体会异国风情。不是唐老弟，以前没来过这种地方吧？嘿嘿，今天就好好开心。哎，我说兄弟，这儿有俄罗斯美女，陪你喝点酒，一醉方休。对，你要是喜欢，一会儿我带你找一个。
唐季山心中，那个纯情又热情的姑娘走远了，消失了。莉莉亚那一直令他神魂颠倒的神秘感，终于有了答案，再也不甜蜜美好，引人遐思。唐季山在被迫重新认识她，一个夜总会的尤物，一个竭尽挑逗之能事的脱衣舞女。白天赠予自己的妩媚，夜晚廉价的洒向所有付钱的男人。山，我们没得面说话，好吧？山，我很抱歉，这么长时间没有告诉你我做的是这份工作，这是我的不对。可是我想告诉你，我总是跳舞，没有你想象的那样，你明白吗？今晚我们不适合说话，可是我想告诉你，我们在一起很快乐。好球！回传接应，射门呢你！他抽子呢，带什么球啊？你赶紧传呐！我小点声，小点声啊！回去睡觉。我不出声不就完了吗？你睡你的去。徐平，你干什么你？不行，你最近每天为了看这个破球，天天熬夜，不挣钱不吃饭了是吗？我是最近店开的晚，但是我关的还晚呢。再说了，我自个儿开的店，还得他妈朝9晚5上班报道啊！你睡你的去。说什么呢，帕尔米？怎么了？你嘴巴里不干不净，叨唠什么呢？你再说一遍。你再说一遍。我可告诉你，帕尔米，我去你铺子查了，你这个月根本没有什么利润，还没我工资高呢。我算明白了，你根本就没有本事开店挣钱，全都是嘴上功夫。徐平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我是吃你的用你的了，还是少你吃少你用了？做生意怎么就不能有赔有赚了？我这一年干下来没大亏过吧？不就是最近利润薄点吗？你都烦了多少天了你？嫌我烦是吗？怎么了？行啊，你有本事每天哗啦哗啦进钱，我还不烦你了呢。你是嫁给钱呢，还是嫁给我呀？我告诉你，徐平，你嫁给我那会儿，我还不如现在呢。哥，你们两个能不能不吵了？你们就不怕邻居笑话你们呀？笑话什么呀？有什么好笑话的？笑话谁呀？
好了，嫂子，别跟我哥一般见识，回去睡去吧。我得跟他说清楚。我今儿还就看了，怎么了？潘瑞民，你较劲儿是吗？怎么了？你给我挪开！我就不挪，给我挪开！我偏不挪。给我挪是吧？给我挪开！哥，潘瑞民，你干什么呀？你给我放开！推我！你别放开你！推我！你他妈！哥，老爷看着你呢，你要不要好好过日子啊？上，我一个人出来赚钱，我的目标就是给我的弟弟治病。不管我做什么，我就是想让他从他的那个头子里拖出来。上，你不会懂我，至少你现在不会懂我。谢尔盖先生，啊，谢尔盖先生，好久不见。莉莉啊，你越来越美，美像白天鹅，像中国人说的“美如天仙”。啊，谢尔盖先生，你太会人为人，我特别感谢你今天来了给我捧场。莉莉啊，是我当年在白俄罗斯明斯克一手培养起来。我认识她的时候，她是在明斯克机床厂里的一个小女工，后来是我推荐她学跳舞、学中文，然后她从我视野里就失踪了。原来她一个人跑到水沟里。莉莉啊，你要为你的不告而别，向我赔礼啊！谢尔盖先生，我们喝酒。谢尔盖先生，你太近了，你自己看不出来我。难道你向我的赔礼和感谢还要收费了？丽丽啊，在这儿干嘛呢？这么晚了还不回家？我等着你回家做饭呢，我都饿了。走，跟我回去。潘先生，你喝多了，你走了房间，你把他送过去，他就走了房间。你喝多了？我没喝酒。丽丽啊，我今天来就是要接你下班的，就想让你告诉他，你辞职不干了。你不是想给你弟弟看病吗？我这儿有钱，我把钱给你，我们一起做生意，一起赚钱，一起给你弟弟治病，听懂了吗？先生，这是私人包房，你出去还钱。私人包房，他包的对吗？我可不可以包？我告诉你，现在我用比他高1倍的钱，把这个包房重新包一次， Извините, пожалуйста. 让他们全滚蛋。 Он напился, он не понимает, что он делает. Ну вы же взрослый мужчина, вы знаете, как надо, как не надо. Давайте его отпустим, он придет домой, он проспится. Извините его, пожалуйста, извините его, пожалуйста.
我问你呢。上，你也许曾经一个勇敢的孩子，可是现在还不是勇敢的大人。我终于明白，爱的轮回是前世欠你的误会，爱的轮回是情难割舍的追悔。哎呀，堂哥，我就知道你在这儿。你脸怎么了？你找我什么事儿？哦，嗨，你都忘记了我们还要押货去莫斯科了吧？都几点了？所有人都在外边找你呢。快走吧。走。脸怎么了？走。你这是个饭桶啊！公西养着你，供你吃，供你喝，你到现在还是不会要账。你说你那笔账还要多久？要多久啊？这是饭桶啊！我跟你讲，钱再要不回来，你就给我滚蛋！徐总，您别生气。您看我以前要账不是挺利索的吗？实在这笔账咱们公司是无凭无据。徐总，人家见着我就撵，我现在是早上跟晚上赌的，我磨破嘴皮子，我就差给人下跪了。徐总，为什么不跪啊？没凭没据，你不会做个凭据出来吗？袁伟东，我跟你讲，我要的是结果，你要么把钱拿回来，要么你就不要回来了。Кто вам нужен? 你找谁？我找莉莉亚。你是上？对。你等一下。莉莉亚走了，她让我把这个给你。上，你攒钱不让你，我把我攒的钱给你。你的手套钱钱，我的换外衣。手套我带走了，换外衣给你，保重，莉莉亚。莉莉亚留下的话，让唐季山不再愤怒，却也无法原谅。他是很久之后才懂得，在人生的过程中，有的人。有的爱，就如同生命中的母校，你经历过它们，然后才能成为懂。懂得一些事情的人。
季山兄弟，唐季山，他，嘿，行，哎，行，都几点了还睡啊？你看看，太阳都照屁股了。我说兄弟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我不在这么长时间，回来一对账，这生意亏的是一塌糊涂啊！我跟你说，这生意可不光是我航母一个人的。你看看，当初你也是入了股的，这生意赔赚跟你也有关系。你看看你现在这种状态，你3天打鱼2天晒网，该赔的客户你不赔，该管的人该管的事儿你也不上心。你这种状态有1年多了吧？你老这样哪行啊？当初这个进出俄罗斯这条线我是交给你的吧？可你呢？这1年多你是想去就去，不想去就不去。老哥，我没说你什么吧？没事儿，我一直不让小吉和大红盯着嘛，他们俩跟我跑很长时间了，挺有经验的，没事儿。屁吧！他们有经验，连折了我好几笔货。我说兄弟，你是不是觉得这分红给你分的少啊？哎呀，韩老板，我不就晚起来一会儿吗？你至有这么多想法吗？哎呀，我现在就去，好吧？徐老板，你看我来公司这么长时间，您让我干什么我是干什么，您让我要账我去要账，你这么难要的账我都给您要的差不多了，你为什么要开除我呀？小袁呀，这里需5000块的安家费，咱们就2清了，你好自为之吧。5000，徐老板，我这跟你要回40多万，你给我5000，你要不要也可以呀。王八蛋，一群狗吃了你！哎，卫东哥，舅舅，你怎么可以这样？傻女，这个原味冬啊，就是个新鲜品，一次性，早用早弃，早炒早好，洒水了。舅舅，他那么认真，你不可以这样害他呀。害，我害他，他不害我，说明他太嫩了吗？舅舅，你不要炒他鱿鱼好吗？他其实可以帮你做很多事的。好了，不要再啰嗦了。你要喜欢他，你和他一起走好了。卫东哥，喂，你好。啊，你找袁卫东。死了。喂，卫东哥，他说他叫唐季山。喂，大哥，我刚刚跟老三通完话，他还说你进了公司了，人五人六的。没有，瑞民还那样，天天跟徐平掐架。卫东，我听说今年广东荔枝又大丰收了，是吗？我不知道啊。你帮我打听一下，就路边小店，荔枝卖多少钱一斤？哎，等一下啊，现在荔枝卖多少钱一斤啊？1块多到2块吧。哎，1块多不到2块，怎么了？真的？那我们真的要发财啊！我倒手过来，在这边我可以卖30块钱一斤。你算算这个利润空间有多大？刨掉成本，去掉运输费，那可真的要发财啊！真的？车皮的事儿你不用管，我有一发小，在广东当兵，后来就留在广州了，就在火车站那个货运站，我一个电话，他肯定能搞到车皮。卫东，你到底有没有钱啊？你要没有钱，你跟我说一下，我这边出钱。那你一会儿说有，一会儿说没有的，你要真有钱，我就不管了，我就负责联系车皮，好吧？你就负责跟那个广东谈价钱。
哎呀，欢迎光临，有什么可以帮着你的啦？老板，你看这个表能值多少钱？300块了。您别开玩笑了，我这是老表，货真价实的老款瑞士表，你看这还带金的呢。我知道你这是真的，但是已经这么旧了，而且每天来我这种当这种表的人很多，不稀奇了。500块，500块最多了。700行不行？我着急等钱用。500块。哎，这样，老板，我这还有一个包，我买的时候人家说是意大利牛皮的，我这用的都跟新的一样。你看这边儿，你看里头，啊。给猴啊！这个豹子皮才是真的。这个我不当，反正你很快就要赎回去的啦。1000块，当不当？这样了，1200块，这是手皮价了。这个，对不起，我真的不当，这个不当。哎，老板，那你看看这个，这个包和这表，要不然我加给你。冒失了，不要啊！1000块。不要啦，季山哥，我巴不得你有点事儿求我呢。嗨，犬马之劳的事儿，那哪能算事儿呢？我得赴汤蹈火帮你办一回。一个车皮运荔枝到随州里，不，我哪能办不到啊？我调车皮那还不容易吗？行，哥，我保证完成任务，您就等我准信儿吧。没问题，放心吧，我相信了。这样说，你的钱是可以按期到账的啦。对，我说这个先付给一半啊，然后呢，我这个货拿过去以后卖完了以后，钱分分钟就给你送过来，好吧？但是我说的按期到账的意思，就是说你的货即使是卖不掉，我的钱也要给我了。放心，不可能卖不掉的，是吧？咱先是付一半，然后呢，剩下卖完之后再拿过来，不说好了吗？不，你等等，咱们两个不是说好了定金先付了，那我们就一手交钱一手交货啦。不，先吃饭，边吃边聊。不，你等等，3万块钱1分不可以少啦。不少，先吃饭好不好？先去吃饭啦。对，吃饭。我还有3个伙计3个马仔啦，可不可以一起啦？一起。三人，我们去吃饭啦，快点过来啦。对，可不可以啦？行。走。好，能吃吧？他们可以，走了。卫东哥，你总算回来了，我找了你好久呢。不是你找我干嘛呀？有事吗？我来帮你做事啊。你帮我做事儿？嗯。你帮我做什么事儿啊？我想过来帮你忙，我把我舅舅给炒了，谁让他欺负你的？哎呀，你个傻丫头，你还跟我都快讨饭了，你还跟我做事儿？那我帮你一起讨好不好？我是黄蓉，你是郭靖。你真当你是丐帮帮主啊？啊，那你还得那个会打狗棍法呀，对不对？打狗棍呢？打狗棍儿？你傻丫头，说什么你都信。我跟你开玩笑呢。几岁了？21了。比小云都小啊。比谁小啊？哦，我妹妹。哎，你还有妹妹啊？你吃饭没有？行了，我这请你吃顿饭吧，走。走吧。想吃什么呀？卖水果。听起来好像很好玩，卫东哥带我去好不好？不是，你当是过家家呢？不是，我说罗小杰啊，你是不是从小到大你不知道什么是愁事儿啊？我当然知道，比如说现在我就知道卫东哥在发愁，可是
卫东哥，我真的想帮你，不过我又不知道该怎么去帮你。行了，你的心意呢，我领了，谢谢你。你赶紧吃饭，这事儿啊，还是得自个儿解决，大老爷们儿嘛。卫东哥，你是在为什么事儿发愁啊？是为了钱吗？你说呢？我在表舅那块儿辛辛苦苦那么长时间，白干。哎，不说这些了啊！你呢，赶紧吃饭，吃完饭回家睡觉。明天呢，找一工作，好好上班去，好吗？那不行，卫东哥的事儿就是我的事儿。我这有钱，卫东哥，你需要多少我给你啊。真的。没病啊？不是，你们家是印钞票的啊？不是，我说，你小丫头，你怎么就盯上我这颗臭鸡蛋了呢？你不许你说自己是臭鸡蛋，卫东哥，你从小是不是被骗大的呀？不然的话，为什么对别人防备那么严呢？不过，卫东哥好像也从来没有把我当朋友。当，真的，我真当你是朋友。可是，你拿脚后跟想也能想明白，你就算是朋友，我凭什么花你的钱呀？你是我的谁？我是你的谁呀？啊？行，赶紧吃饭啊，挺晚的了。来，赶紧，再给盛碗汤啊。要不，你算我入股？行，不说这个，赶紧吃饭啊。怎么了，卫东哥？那个，你刚才说入股来着？吃完饭再说，吃吧。小飞啊，哎，主任，把8561493号车皮马上调给深广的刘总。8561493，主任，您看你能换一下吗？怎么，有什么问题吗？没什么问题，就是我已经把这箱车皮留给了我一个朋友，您是答应我的呀？是答应我，换一下吧。你呢，下周、今天必须给刘总。主任，算我求求您了，我那朋友要是没有这箱车皮，他可就倒大霉了。你的朋友倒大霉了，今天这个车皮要送不过来啊，我可就倒大霉了。你说，在我和你这朋友之间，谁重要？是您，您当然重要。就是，那你还废什么话？怎么样，卫东哥？怎么样？还能怎么样？等呗。就在这儿等啊？那还上哪儿等去啊？啊，行了，你赶紧回去吧，我一人跟这儿等行了。我不，我要跟你在一块儿。不是，你怎么那么轴啊？啊？哎，行，你这样，我把我大哥呼气号告诉你，你回去打电话问问他到底什么情况。你看我这东西都在这儿，我没法走啊。行，你赶紧回去吧啊！我不，反正我不走。不是，你看你听话行不行啊？你赶紧回去给打电话。哎，是不是？劳驾，我们那个8561493那个车皮有消息了吗？还没有消息啊，你们接着等着吧。来，这个，Сколько стоит? Да подождите, может, не посмотрим. черный. Дорого, давай 3. Давай другой. Не-не-не. Не, ну давай 3 юаня. Ладно, покажи.